有趣的摩擦力，小朋友们，我们已经知道了，滑滑梯的时候屁股会有点热，那是因为你的屁股和滑梯间产生了摩擦力，而摩擦的过程中会产生热量。那么到底什么才是摩擦力？它对我们有什么用呢？下面让我来告诉你，当我们把两个物体相互接触，并且相互摩擦，物体表面产生的阻力就是摩擦力。摩擦力在我们的生活中非常常见。今天我就给你讲几个有趣的摩擦力。我们之所以可以走路，就是利用了鞋底与地面间的摩擦力。我们写字的时候，就是利用了笔和纸之间的摩擦力。我们擦玻璃，就是利用了抹布和玻璃之间的摩擦力。有时候你可能觉察不到摩擦力，但是你可不能小看了它。今天我们就做个有趣的实验，给你看看摩擦力的威力。你需要准备两本笔记本。你成功了吗？两张纸之间的摩擦力虽然非常的小，但是如果数百张纸折叠在一起，摩擦力就会翻倍哦。小朋友们，你们也可以做些实验，看看有哪些方法可以改变摩擦力的大小。记得到公众号里来和我们分享你的发现哦。学。